回到未来续集英语 Back to the Future Part 2是经典美国科幻喜剧电影回到未来系列的第二集，于1989年上映。剧情简介：艾默·布朗博士对玛蒂·麦弗来说，在2015年他的儿子将会有危机，于是他们来到了科技先进的2015年10月21日。原来马蒂的儿子小马蒂·麦弗莱 Marty McFly Jr. 在未来即将因为与毕夫·谭能的孙子格里夫·谭能 Griff Tannen 惹是生非而遭受牢狱之灾。为了避免这一切，博士决定让马蒂化妆成小马蒂的样子去阻止这一切的发生。经过和格里夫的一番争斗，总算是避免了小马蒂的牢狱之灾，却引起了毕夫的注意。在书店，马蒂买了一本记载所有体育比赛结果的体育年鉴，意图回到过去时以此为参考锯下赌注，被博士发现后训斥了一番，并将年鉴扔进了垃圾桶。但这时昏睡的珍妮佛却被警察发现，送到了2015年马蒂的家。为了避免珍妮佛和30年后的自己碰面而引起麻烦，马蒂和博士又马不停蹄地赶往马蒂在2015年的家去接回珍妮佛。而醒来的珍妮佛惊讶地看到了30年后马蒂一家的情况。马蒂由于年前的一场车祸受伤而无法再弹吉他，也放弃了成为歌星的梦想，成为普通的上班族。此时干出违规行为的马蒂惨遭解雇 You are fired， 你被开了的传真出现在了马蒂家的每个角落。就在珍妮佛刚刚遇见未来的自己而晕倒时，博士和马蒂及时赶到并把珍妮佛带走，返回1985年。回到1985年，两人惊讶地发现一切都变了，山谷市变成了犯罪横行暴徒肆虐的地狱，毕夫成了有权有势的巨富，父亲乔治已经在1973年遭到暗杀而身亡，而母亲则被毕夫强娶，过着牛马般的生活。他们发现原来又是毕夫搞的鬼。2015年的毕夫拿走了博士扔掉的体育年鉴，并偷走时光机，将年鉴给了1955年的自己。毕夫以此透过彩票发家，最终成为大富翁。马蒂在向毕夫确认事件发生地点后，为了将偏离的历史拉回正轨，他们又来到了1955年。这一回马蒂不仅要设法从毕夫手中追回年鉴，还要避免和正在撮合父母的另一个自己相认。一番追逐之后，马蒂终于将年鉴夺回并烧毁，但在最后要回去的时候，一道闪电击中时光车，时光机带着博士消失无踪。马蒂正在茫然无措时，一个邮递员送来了一封信，居然是博士在1885年写的。时光车被闪电击中，回到了1885年，信中告诉了马蒂时光机所在的位置，并交代他去找1955年的博士寻求帮助。这时在钟楼刚刚送走马蒂的博士看到另一个马蒂又出现在面前，不禁昏倒在地。